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有很久没有回来高大这边了，看到这边环境都变得很不一样。我先做一点自我介绍好了。对，谢谢一开始那个教务长对替我们做的一个开场这样子，还有学生会这样子邀请我，觉得很荣幸这样子。那先跟各位介绍一下，我是03级的那个校友这样子。那我叫洪建耀，那我今天回来分享的主题是创业。OK， 好，因为没有时间做 slide， 我就直接用学生会帮我做的。这个是我整个目前做过的一些我创业的一些经历。我想比较跟大家有密切关系的是我在学校的一些经历啦。那这边我等一下也会去分享我一路走来的一些历程。那这边呢字比较小一点，是我在高大这边做的一些小小的一些事迹这样子。那以及呢我在外面做的一些竞赛跟一些在学生时代做的一些成果这样子。OK， 好，那我先跟各位介绍一下我现在做的公司。好，我现在创业的这个公司主要是做医疗器材的，我们叫做真心生医。那我们做的是一个针对起身病患所做的一个智慧照顾系统。那我相信大家对这个没有兴趣，没错，我今天不是要来分享我这一个公司主要在做什么，或是我们这个创业过程。我希望呢，我今天分享的东西是比较跟各位 close 一点，也是会长跟我提到的希望可以讲一点不一样的东西来激发各位。那我们公司呢，这是我们目前所做的一些成果啦。我们是荣获今年的那个就是全台湾选10个最佳的一个新创团队、新创公司。那我们刚好非常荣幸的获选了这一次的一个全台湾Top 10。这个是我们去做的一些成果，我们有拿到了科技部的，也是全台湾最大的创业竞赛，也是 Top 10的一个奖项。那以及呢，这是我们南科的，我们公司在南科的一个最高的计划主持人跟我们的合影。那以及很多啦，我们公司目前是有一点点credit 是在于我们目前创业的阶段，那也拿到国家新创奖等等。可是我想跟各位讲的是，看到这些光鲜亮丽的一面，我想今天主要不是要讲这个成功的案例，我希望反过来跟各位分享的是我失败的案例。事实上，我觉得我是一个 loser，totally a loser in 高大。对，真的，那个时候呢，该怎么分享这个故事呢？我会跟各位去分享我在高大这几年所做的一些事情，然后慢慢的再导到我现在做的事情。为什么说我是个 loser 呢？故事要从高大讲起。相信大家很多有大一刚进来的吗？我调查一下好了大2、大3 ，OK， 大4进入职场的准备 ，OK， 好。那相信大家跟我一样，都是一开始懵懂懂就进来高大，那也许成绩考差了一点点，没有到比较好的学校。那我也是这样子来到高大。那当下我那时候选的是化材系。那跟各位分享的是，那时候我其实一开始过的在这个系上我的成绩不是很好。对，我想讲的是大学5学分，爱情、学业、社团、打工、人际。那我的部分呢，我在大学时间我花很大的一个心力都是在经营社团的这一块。那也许在人际上也是。对，那我的学业其实我一开始进来的时候是还算 OK， 刚好有拿到书卷奖这样子。那我后续其实我在社团中慢慢的我发现，其实我对化材这个科系真的不是我想要的。对，那我会分享为什么我一路走来的一个过程。我相信在高大应该很少像我这样子我几乎很多社团都跑过，像刚刚学长帮我介绍的希望种子社，我是那一届的社长，以及同时我担任的是吉他社的公关长。那后来呢，在我大2退干的时候，我加入了学生会，以及呢后来加入了毕联会。那我主要是做这几个案例的一个分享。
这是在希望种子我们那时候做的一些活动。那时候我们呢，这个是刚刚介绍的紫鹤这个活动，对，那以及呢国际志工，还有等等很多大大小小的营队。那我也是第一届带着高大的伙伴去办了这样一个环岛的一个服务队的活动。那我想大家一定会很confused 说为什么我现在会讲这些东西？那是因为我觉得这才是更值得分享的事情，就是这跟我创业是息息相关的。在我这个过程中我 run 了很多活动，包含了我大3开始加入学生会，做了这个像是一个很大型的演唱会。那以及碧联会做的这样的一个7校联合的演唱会，这预算都是将近50万以上。相信大家知道，在高大你在筹资上非常非常的困难，因为我们资源有限，对。但是我觉得刚好反过来去想，其实这反而是我们成长最多的时候。还记得那时候这个活动叫大吉杯，我们高大也是第一次接下这个全国性的音乐吉他比赛。那时候呢，我刚好也是担任里面的公关，负责筹资30万。那这个预算当下，你身为一个学生，一个大2的学生，对你来说是一个多大的一个数字啊？就觉得天哪，20-30万这个到底要怎么去办到？然后学校其实那时候，学校其实也很 support 我们，只是真的碍于经费上可能没有办法给很多。那时候跟各位分享我是怎么去筹资的，我甚至每天都在想。到底该怎么办？我筹不到这个钱，美宣组不能做海报，然后他们不能开始办很多活动。那时候就开始想，我甚至走到 7 买杯饮料，电话一转过来看到那客服电话，我马上想到，我是不是可以打电话去拉个赞助这样子？我真的是这样懵懂就是碰撞走上来的。那时候高大的社团其实没有像各位现在这么比较好一点点。我还记得那时候我们真的。我们希望种子还比较好一点点，是我们刚好是代表的社团，我们拿到5000块。对，那很多社团甚至有几千，甚至连1000不到的1学期的预算，那真的是很难做活动。可是呢，我想分享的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渐渐的去找到的是我自己兴趣是什么。我的兴趣，我像做活动，你需要去 promote， 你需要去做很多的一个推广行销。那我刚好就是发现我在这边的领域是我的专长，也是我热爱的，不然我不可能。我那时候真的是花大部分的时间吧，我可能一天睡觉不到4个小时，然后每天就是想这些活动怎么弄。那包含的是这个时候我们做了一个活动是绿岛跟环岛。其实我跟各位分享是，我那时候就开始学习的是我要怎么跟企业合作。这个绿岛呢是三洋维斯利基金会，很有钱的一个基金会，全部出钱让我们去。绿岛办营队，这个预算有超多。那这跟我创业的关系呢，其实是完全一样的。创业你一样要找钱，一样要找技术、找产品。活动就是你的技术，你的投资人就像是我们这时候这些赞助我们的活动我真的很庆幸这时候学到这些技能，会比起如果当时候我可能去到比较好的学校，也许成大，也许等等台大，他们很多资源，但是不一定能学到我们这些，我觉得是更可贵的一个精神。那这是我社团，可是呢，当我到大3的时候，大3的时候呢，我其实过得非常的不好，就是那时候我开始知道我的兴趣不在这边，于是我开始我想转行，我想转商管，可是跟家人沟通上有非常大的一个障碍，一个 barriers。那这个部分呢，是我那时候真的很痛苦，就是几乎没有什么人支持我，连学校的老师也是，他们觉得为什么你好好的一个学生，成绩那么好，读到你成绩已经快要被退学了。对，老师说为什么我是一个 loser， 我真的快被退学了。那时候我也跟家人吵到他也无法认同你，那我就是自己一个人，那跟家人闹翻了。那闹翻了怎么办？我自己在外面工作，那做过了几乎你想到了很多那种零碎的工作都做过，我也去过工地，去过工厂，去过发传单的。那我后来呢是做活动跟补习班这边，我 support 我，那我就觉得其实我的专长真的在这边。于是在我大3的时候，其实毅然决然的我转学了。
这是我人生的一个转捩点。我转到了一个学校呢，不是一个很好的学校，甚至是各位绝对不会想去读的学校。可是因为没有办法，那时候我快被退学了，我只有那间学校可以读。那我现在可以很坦然地分享这些故事，是我觉得失败的经验是更能让各位学习的。我从一个 loser， 我来到了南台科大，是一间素质跟整个风气都比高大还要不好的一间学校。老实说是这样，但是呢，我并没有觉得气馁，因为我很清楚的我要的是什么，我要的是什么。于是我开始从事我做这个部分行销这一块的一些活动。那我除了在学校读的东西之外呢，我反而更多的经验是在于这些实务的经历，因为我知道我很早就知道我想创业，非常早，在我大二搞完这些活动的时候，我就知道我很清楚我想做的事情是什么。于是我来这里之后，我开始加入了很多 team。举例来说，这是南台科大经营台南文创园区，我是里面一起经营的团队的一个只是团队成员之一。那时候全部的 partner 全部都是业界的，只有我是学生。那人家愿意用我是，我真的在高大累积了这些能力，以及呢，我后来去到了奥美，我在奥美这边接了很多案子，包含了各位听过的品牌 Toyota， 包含各位平常用的家电 BenQ。于是我就开始在这种业界的过程中累积我的这些经验。所以其实我在转来这边呢，我没有开始玩活动，我也成绩也不是到很好，但是我主要的能力呢，培养我在创业前呢，就是开始做这些案子。之后呢，我开始了进入1年的时间，我把这1年叫做奖金猎人的时期。什么叫奖金猎人呢？我参加大大小小的创业竞赛。创业竞赛，各位可能有听过很多，可能在国策，可能是BT 等等的。那我全部你听得到的，我几乎都在这1年内全部参加过，包含国外的。对，各位想猜猜看，我那时候累积的奖金有多少吗？随便猜。OK， 碍于时间关系超过100万了。可是我并没有要炫耀什么，只是我是说我那时候准备的能量是很多的，因为我其实有规划去，我不是贸然的去做创业的这个行为。于是这1年的时间，我累积了大大小小超过30个一个竞赛的成果，都是有得奖的这样子。再来呢，我开始了结束这些计划之后，这个计划其实也是我的专题，我把我的专题拿来做创业。你可以想到我做过的各个非常 special 的案子。我得了20-30个奖，所以每一个奖都是我去激发 brainstorming 想出不同的产品去 promote， 包含你可能想到高跟鞋，你可以把它拿来做什么变化？那我想到牙刷跟牙膏可以拿来组合，等等，太多。对，那于是我开始想要 run 一些东西，我对文创很有兴趣。我第一个题目做的一个工作室，就是这一个文创的一个工作坊，相由心生。那这个案子呢，它其实离创业还是有一点点难，因为它主要还是做比较多的是在设计跟社区营造上面。可是，这个案子的过程是跟各位分享，是我从学生的活动开始，我不只在搞学生活动，我把我的能量拿出来外面世界去 run， 去碰撞看看我能做出什么火花。那这个案子呢，我们也非常的成功，我们也是有营运的，有卖了一些我们的文创商品，可能你看到这些明信片啊，以及我们做的一些动态导览的影片。再来呢，这个 team 其实还有继续 run， 那只是我后来我抽身了，我去做另外一个事情。这个事情是咖啡，相信各位有人喜欢喝咖啡、喝饮料等等。但是你有想过这样的产业，它可以做透过我所学的东西去做点不一样的事情？那时候我学的本身就是管理，那我就在想，我这样的东西，我可以在学生的时候拿出来应用。我看到产业出现的状况，各位应该都知道，台湾产业其实已经出现了危机。不管是任何产业，传产也是。我看到这个农民非常的辛苦，那这是我的初衷，我希望可以帮助他们，因为大部分的农民都是被剥削的。所以呢，我做了这样的一个咖啡的一个工作室。那这个工作室呢，我们去帮他们经营品牌。对，因为我本身就是学这一块的，那我也是希望跟各位学弟妹分享是，为什么你不能把你的所学拿出来发挥应用上，而是只是在这边可能应付考试，这是真的很可惜。
那这个案子呢，我们其实也 run 了有一些成果了。那我们也有进驻到很多的文创园区去贩卖我们的产品，那也包含了我把这样的台湾的好咖啡、好的产业推广到大陆去。那时候也是我第一次去大陆做生意，在我还是学生的时候。OK， 跟各位分享了我3个一个案例了。那我希望我今天的演讲不是要讲这些我的一些成果了，因为这没有，我觉得这不重要。对你们而言更重要的是，你们要怎么圆梦。也许你不想创业，但是我都把它归类在一起。你要怎么去创业去圆梦？各位相信有看过这本书吧，或是听过有人讲说，梦想这条路踏上了，用跪的也要做完。但是我想跟各位讲的是，你用跪的，你的梦就可以完成吗？不是的，你不只需要热血，也许你有很多 idea， 你想干一番大事业，你要去实践。实践之前更重要的是你要有计划。我刚刚跟各位分享，其实我创业的时候，我这个已经是累积了很多的一些能量在了，就是我的一个 step by step 的一些 plan。一开始也许你要先做一些 brainstorming， 那当然这部分呢，其实在这边的育成中心，我想应该会分享更多的课程。我不希望把我时间花在这边，就是你要怎么去建立一个公司。这边有讲很多啦，我快速的跳过。比如说你要确认你的需求，你要了解市场，你要知道你的产品要怎么设计，你要跨领域去合作。OK， 很多市场开发等等。对，像我们现在的公司也是准备要进入欧美了，所以我们明年会搭着成大的计划，就是出去去矽谷。那这部分呢，我秀5个元素给各位 ：idea, team, business model, and your fund and timing。但是我想强调的是，很多人可能不知道 ，team 才是最重要的。这个 team 为什么是最重要？你的产品你有技术，可是其实这个很容易被取代。你甚至在矽谷，你不需要这些东西，你有 idea， 他们要的是对的人，对的人。所以我想讲的是，在高大的时候累积了这样的能量，让我可以有这样的一个 potential。你也许也需要一些 business model， 你必须可能知道 channel。你的 TS， 你的目标客群，你的现金流等等，但是一样，这不是今天的重点。这是我们的整个的一个营运的规划，这是医疗产业上的一个 business model。那也许你可能不知道医疗产业是怎么 run 的。那像我已经 run 过太多题目了，我可能 run 过电子产品 ，run 过传产 ，run 过了生意。像这个也是，这是一个supply chain。of my business model for my business， 这是我的那个咖啡的一个公司。那我想跟各位讲，其实一个咖啡这么小的一杯咖啡，它其实背后的产业链是有多大？你有想过吗？你有想过你可以从哪里切入去赚钱吗？你甚至不止赚钱，你可以做出一点贡献的事情给社会。你必须去分析这些，从咖啡最小的运动开始，到最后成为一个产品，它的过程中有这么复杂的一个流程，你们知道吗？不知道。对，那我就是那时候很透彻的去了解这个产业。那我也希望各位把你们的大学时间可以拿去了解产业，这是非常重要的。举例来说，高大附近就有非常著名的产业在台湾，不止在台湾，在全球，冈山那边、罗茂、桥头那边，甚至是你们知道迄今最好的产业，全世界 top 的一个游艇是台湾建造的吗？你可能不知道，但是你没有想过，你可以把这样，也许你学理工。你学设计，你学商管，你可以把这样的能力应用在这个上面去，应用在产业。我希望分享的是，在大学时间其实你就可以做这件事情。那讲了这么多创业的一些需要的东西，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你的 value， 你的 core value， 你的核心的价值是什么？我秀这张 slide 是因为当初呢，我其实有很多题目可以拿来创业。我甚至从那么小的题目 run 到现在，我的公司是几千万的一个 business model， 但是当初最原始 touch my heart 的一个出发点，就是因为我爷爷，我阿公在去年过世了。那时候创业前，我其实就一直在照顾他。那我看到台湾医疗产业很多问题，这也是我真的想做的事情，去改善一点事情。这就是我讲创业最重要的是核心是这个你的核心价值是什么。然后再来呢？我希望跟各位分享是，你觉得大学是什么？难道是这样吗？一直玩吗？
那你读书又是为了什么呢？难道是为了这一张毕业证书吗？而且老实说，我连这张都没拿到，因为我刚刚讲了，对我已经转到另外一间学校。那我现在的我在成大，那我们团队也在成大，就是我现在研究所在成大里面。那我想分享的是说，学习、读书、实践都是实践你自我的一个能量。那我希望我刚刚分享这些案例呢，可以给你们一些启发。不希望你们呢是可能未来毕业了，可能刚刚有大四的出去的，是领这样的薪水。在座应该是不会，高大是不会。可是也许你的路，你就是这样啊，进入了研究所，再进入了台积电 ，OK， 没了。你难道没有想过，你是可以做不一样的事情吗？我们还年轻，我们机会成本很小。我们现在失败了没有关系，我觉得像我 run 的这个题目，就算我公司失败了，我觉得我比这1年拿去创业跟拿去业界。我觉得会差很多，对，我宁可拼一把这样子。那我希望大家不要再追求人家讲的小确幸，这将会是我觉得是这个时代最大的不幸。你可能要再多去看看外面的世界是怎样，整个产业的问题，大陆呢现在整个发展的，我们半导体产业可能会遇到什么危机等等，这是我觉得大学你很需要在你大学时间培养的能力，它不只包含创业。把创业这个思维放进你的企业思维里面去。那我想很多这样的问题呢，是在于可能台湾的教育的一个状况。可能大家看过这张图，国外跟台湾，我们呢从小就是读书，到大学才全部去做这些探索啊、梦想等等的。那我希望学长，我一直觉得我还不是一个很成功的人，我还是一个 loser。我希望我分享我 loser 的一个经验跟各位分享，希望你们可以从现在开始做一点改变，因为有些事情现在不做，你一辈子都没机会做了。那时候我最大的创业的一个障碍就是我家人。我家人呢，他跟我分享，他跟我讲的是，他非常不支持我，他觉得你为什么好好的学校不读，你可以一路升上去，你为什么要这么坎坷的走？那时候也很少人去支持我。可是呢，我想讲的是，我跟我爸讲一句话，我不希望我40岁之后，我如他所愿，我走化财的路，我走到中钢，我甚至走到了很高的位阶。可是我回过头来发现，这不是我要的人生。创业，不管创业也好，圆梦也好，2个字：坚持，坚持，坚持。3个，因为很重要，讲3次。而我的梦想，我的路仍然继续在走。那你们呢 ？What's your dream and what do you want to be? Think about it. 在最后呢，我希望分享了这张 slide， 这是我那时候在玩社团经历中一直很 touch my heart 的一张。很多人觉得我们在 run 的这些东西就是一个扮家家酒啊，你父母不认同，很多人觉得 it's nothing， 你为什么不好好读书？但是我想讲的是，我觉得就是这样。我们在实践自我，我们希望改变自己，影响别人，进而创造自己的价值，去改变社会，改变世界。这也是我想讲我创业的一个始终。那最后我很感谢的是我在高雄大学这些机会。也许我当初考好一点，上了成大，上了哪里，我就不会有这些经验，我也不会站在这里跟各位讲。我认真说，我真的很觉得这样的一个高大的环境呢，反而是我成长中最多的。这一封信呢，是我那时候离开学校，准备离开学校写给我自己3年后的信。我跟自己讲，那时候信中我就写了自己，我很想创业，我要怎么做？那3年后我收到，其实我很感动。那我也希望跟各位讲的是，你当下的感动，不只把它留在这里而已。我希望你也可以做一点改变，甚至是做一点不一样的事情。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我有请学生会准备，就是如果你有愿意，也可以做一个时光胶囊。他们有准备，你可以写给3年后或1年后、2年后的自己。莫忘初衷 ，Follow your heart and just do it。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大家。